没竞争对手啊，谁哪时候出啊？这个辣的吗？要，但是这个不要葱啊。也加入上。啊，对，没错。这个加辣根吗？对，这个加一个可以。好的。你可以加鸭肠。啊，我那里你咋知道我那里加鸭肠？因为你不吃辣的，热辣的一般不吃鸭肠，你还热辣。然后你没看着我都没要肠，黑胡椒肠，我就想吃肠。就里脊鸭肠。啊，不，里脊鸡蛋还有那个鸭肠。你要这个肠，不要那个肠。啊，对，我要这个肠。这个是果子，是吧？对。辣椒。要。多个辣。对，不要葱啊。多个辣，不要。